每天一到下午就开始睡得不省人事，10点多11点多爬起来吃饱，然后又开始困了。搞不住。不过这一次感冒就赶上有个借口在家里面待着，算是比较舒服的一个感冒，不要出去。啊不行，我不能再这样，今天已经咳到扯着内脏疼的要死。真的，每天清醒时间不超过10个小时，不对，可能8个小时都没有，剩下的时间都在睡觉，往死里睡，就一样不好，都快把内脏咳出来了，他大爷的！